Swiss tech giant ABB will continue to make long-term investments in China as it is confident that the Chinese market will bring more opportunities to all participants. This is according to James Zhao, Senior Vice President of ABB China. 中国市场对 ABB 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市场，也是我们全球第2大的市场。所以在这个市场上的创新、技术上的研发投入一直是可持续。我们需要我们的产品产业要进行升级，需要我们的创新性的技术来更好的服务中国市场。那第二呢，我们主要还是在制造领域，怎么样能够更进一步的提升我们的制造的水平、我们制造的效率，以及我们制造的质量等等各个方面，需要持续性的投入。ABB 对中国市场的发展充满信心，特别是在中国高质量发展和低碳、绿色转型的指引之下，将为所有的参与者带来更多的发展的机会。